全球第1名的发炎食物，只要吃下一口，就会在体内点燃发炎的火苗。它每天出现在你我的餐桌上，许多人甚至以为它无害。然而，就是这样的隐形杀手，正悄悄破坏你的肠道，扰乱体内菌群，让慢性发炎日益恶化。我们今天就来深入探讨这个潜伏在日常生活中的健康隐患，看看它如何一步步侵蚀我们的身体，又该如何运用自然疗法来对抗它。想象一下你的日常，早晨来不及吃早餐，随手拿了一杯加了2大匙糖的拿铁和一个甜甜圈；中午赶时间，用一份炸鸡配汽水解决午餐；下午疲惫时再来一罐含糖饮料提神；晚餐贪图方便，微波一份冷冻披萨或泡面填饱肚子。这些食物听起来很平常，或许也是很多人习以为常的日常菜单，但你可知道，从你第一口咬下甜甜圈开始，体内就悄然响起了警报。在这看不见的内在战场上，一场慢性发炎的风暴正在酝酿。让我们从头说起，什么是发炎？简单来说，发炎是身体用来保护自己的防御机制。当你受伤或感染时，身体会动员免疫细胞，释放化学物质来对抗外敌，这会引起红肿、灼热、疼痛等反应。这种急性发炎现象就像身体拉响警报，派出消防队扑灭小火一样，短时间内解决问题。然而，慢性发炎则是另一回事。当身体长期处于低度的发炎状态时，情况就不妙了。可以想象，体内有一团不灭的火苗不断阴燃，虽然感觉不到剧烈的疼痛或明显的不适，但这微小的火焰日积月累地灼烧组织和器官，最终它可能酿成大火，导致各种疾病发生。现代医学发现，这种隐隐燃烧的慢性发炎状态与许多常见的慢性疾病都有密切关联，心血管疾病是其中之一。长期发炎会伤害血管内壁，促使动脉粥样硬化斑块形成，增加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第2型糖尿病也和慢性发炎有关，身体发炎因子升高，会干扰胰岛素作用，导致胰岛素阻抗，让血糖更难控制。关节炎更是明显，关节长期发炎会引起肿胀疼痛，逐渐破坏关节结构。此外，癌症和发炎密不可分，慢性发炎环境下，细胞受到持续刺激，更容易发生基因突变，并演变为癌细胞。甚至大脑疾病如阿兹海默症等失智症，也被认为与脑内长年累月的轻度发炎有关。可以说，慢性发炎是现代文明病背后一个重要的共同元凶，只是它往往隐身在幕后，令人防不胜防。那么，这团在体内阴燃的火是如何被点燃的呢？很大程度上，罪魁祸首就藏在我们天天吃的食物里。越来越多研究指出，日常饮食在决定我们体内的发炎程度上扮演关键角色。有些食物如同火上加油，会促使发炎反应升高，而也有一些食物如同灭火器，能帮助降炎抗炎。我们的任务就是找出那个全球第1名发炎食物，以及一票助纣为虐的发炎食物帮凶，然后对症下药，将它们请出餐盘。要解开这个谜团，肠道是关键线索之一。近年来，科学家惊奇地发现，我们的肠道不仅仅是个消化食物的地方，更是身体最大的免疫器官之一。在人类身体内，有一个由数百兆细菌组成的微型生态圈，这就是肠道菌群。想象肠道是一大片繁茂的森林，而菌群就是其中的生物圈，里面有各种好菌和坏菌及酵母在争夺地盘。当整片森林生态平衡时，好菌占上风，它们帮助我们消化食物，制造维生素，还训练并调节免疫系统，维持体内和平。但一旦生态失衡，坏菌大量繁殖，情况就乱了套。饮食正是左右菌群平衡的最大因素之一。健康的高纤饮食犹如撒下养分喂养益菌的植物园，让好菌茁壮成长。相反，某些不良食物则像在土壤中投下剧毒，专门打击益菌，滋养坏菌。当肠道菌群被这些发炎性食物搞得失衡，直接后果就是肠道的保护屏障被削弱。本来我们肠道内壁有一层紧密排列的细胞，加上一道黏膜屏障，好比城墙和护城河，阻挡未经消化的食物碎片、有害菌、毒素等乱闯。不幸的是，坏菌的滋长和有害物质的产生会损伤这道屏障，让肠壁细胞间的缝隙变大，结果就出现了所谓的肠漏现象。
医学上称为肠道通透性增高。简单说，原本只允许养分通过的紧密肠壁，现在变得松动漏水，许多原本不该进入血液的微粒趁虚而入。一旦这些不速之客溜进体内，我们的免疫系统立刻如临大敌，拉响全身警报，免疫细胞四处巡逻，试图消灭这些入侵者，而在这过程中又释放出更多发炎讯号分子，于是局部的肠道发炎升级为全身性的慢性发炎。换句话说，你吃下肚的发炎性食物不仅伤了肠胃，还可能点燃全身各处潜在的炎症之火。纵观全身，肠道其实是人体最容易发炎的地方之一，很多人都有肠胃不适、消化不良的困扰，甚至在健康检查时发现肠道长了息肉、发炎溃疡等问题。可以说，肠道就是人体发炎的风暴中心。如果肠道长期处于发炎状态，不仅影响消化吸收，还会通过肠脑轴线对我们的大脑和情绪产生影响。想象一下，肠道发炎时产生的有害物质和讯号分子透过血液跑到大脑，可能导致情绪起伏不定、焦虑沮丧，甚至被怀疑和抑郁症、自闭症等心理健康问题相关。同时，免疫系统也因为持续的警报声而变得疲惫不堪、误判连连。该出手时可能软弱无力，不该出手时却紧张过度，结果导致过敏和各种自体免疫疾病频发，像红斑性狼疮、类风湿、关节炎等毛病都和免疫失调有关。另外，肠道发炎还会改变身体对食物的能量吸收和储存方式，经常造成养分吸收不良却脂肪囤积，结果就是体重上升、腹部肥胖。由此可见，一旦让饮食中的发炎元凶破坏了我们的肠道生态系统，影响所及可能遍布全身，从心理到生理都会受到牵连。了解了发炎的机制和肠道的重要性后，我们终于要面对那关键问题，究竟什么是全球第一名发炎食物？哪种食物是引燃体内慢性发炎的头号元凶？回到我们开头提到的日常饮食，你或许已经隐隐猜到答案没错。许多营养专家和医生都指出，排名第一的发炎食物正是精制糖，这包括我们常见的白砂糖、高果糖糖浆，以及各种隐藏在甜食、饮料中的添加糖。糖带给味蕾甜蜜的享受，却在体内留下苦涩的后果。它被称作甜蜜的杀手或白色毒药，可见其危害一点都不甜。为什么糖如此罪大恶极？首先，精制糖会让血糖飙升。当你喝下一杯含糖饮料或吃下一块蛋糕时，短短几分钟内，消化道就将糖分解吸收入血，血糖水平像坐云霄飞车一样猛然升高。高血糖迫使胰脏紧急分泌大量胰岛素来降低血糖，然而血糖剧烈波动本身就会触发发炎路径，长期看更导致胰岛素作用递减，即所谓胰岛素阻抗。胰岛素阻抗不仅是糖尿病的前奏曲，也和慢性发炎互为因果。发炎会让胰岛素更难发挥作用，而胰岛素失灵又使血糖居高不下，引发更多发炎反应，形成恶性循环。其次，糖会直接干扰我们的肠道菌群，坏菌和酵母特别爱吃糖。你吃进去的糖分有一部分其实喂养了肠道里的不良菌群，例如某些会引起发炎的肠道有害菌、念珠菌等酵母最喜欢的养分就是单糖类的葡萄糖、果糖。当你高糖饮食时，坏菌们仿佛拿到了源源不绝的补给，大肆繁殖扩张，而那些有益菌却在这种环境下节节败退，菌群的多样性明显下降。这就像肠道生态中的守护者减少，入侵者壮大，平衡被彻底打破。前面我们提到的肠漏就是在这种背景下更容易发生的。实际上，科学实验已经证实，高糖饮食能增加肠道通透性。换句话说，糖吃多了真的会让肠壁变漏。一项研究让健康受试者食用高糖饮食，结果发现他们小肠的通透性显著升高，保护屏障变弱。可见甜食吃太多会让肠道变脆弱。不仅如此，糖还会引发体内的生化反应，产生有害物质。例如，糖分子和蛋白质结合，会生成所谓的糖化终产物 AGS， 这些物质会在体内累积，对细胞造成氧化压力，并引起发炎反应。当我们体内的糖化终产物含量变高时，身体仿佛生锈了一般，组织受损，发炎加剧。
而高糖饮食正是造成这种情况的推手之一。如果以上听起来还不够直观，我们可以再举一个令人触目惊心的例子。科学家曾经做过一个实验，让受试者一次性摄取大约50克的糖，相当于一罐手摇含糖饮料或一瓶可乐的糖量，然后在不同时间点测量他们血液中的发炎指标。结果发现，仅仅半小时之后，受试者血液中的发炎指数，例如 C 反应蛋白等，就明显上升。而且这种发炎状态并非昙花一现，在摄入糖后的2个多小时内都维持在高位。也就是说，一次甜蜜的享受换来数小时体内的炎症反应。而我们日常生活中，许多人不止偶尔喝一罐汽水，可能一天数杯含糖饮料，加上3餐甜点零食不断，那么体内几乎一直处于发炎状态。难怪久而久之会百病丛生。综合来看，糖对发炎的推波助澜作用表现在多方面，瞬间引爆血糖，长期扰乱代谢，喂养有害菌群，损伤肠道屏障并产生毒素。难怪有人形容吃精制糖就像往体内丢下一颗颗小型手榴弹，表面上满足了口腹之欲，实际上在身体内部引发连串的小规模爆炸。如果我们把慢性发炎比喻为身体里的一场持久战，那么精制糖无疑就是最狡猾的内奸之一。它让敌人变强，让防线变弱，自己却披着美味的伪装，让人难以抗拒。所以精制糖当之无愧是全球第1名发炎食物。我们在不知不觉中对它敞开大门，殊不知它早已把慢性发炎的种子播撒全身。然而糖并非单枪匹马行动，除了它之外，我们日常饮食中还有不少发炎帮凶值得警惕。接下来我们就来一一揭露这些常见的发炎性食物。凶手1、反式脂肪。这是一种人工改造的脂肪，广泛存在于各种油炸食品、糕点、酥皮、奶油、人造奶油以及加工零食中。制造商透过氢化植物油的工艺把油硬化，让食品口感更酥脆，不易腐败，却产生了对人体极为不友善的反式脂肪。反式脂肪分子形状异常，在细胞膜中堆积后会干扰细胞正常功能，直接引发发炎反应。同时，它还抑制体内益菌的活性，对肠道生态造成破坏。研究发现，高摄入反式脂肪不仅提高心血管疾病风险，也和全身发炎指标升高有关。由于危害深远，许多国家近年已立法禁止食品中使用反式脂肪。可以说，反式脂肪就像美食界的隐形炸弹，吃进嘴里酥香满足，留在体内后患无穷。我们在享用酥脆薯条、松软酥皮面包的同时，其实也把这颗炸弹埋在了体内的细胞膜上，让慢性发炎如影随形。2、富含欧米伽6的精制植物油。植物油听起来很天然，但现代人食用的大豆油、玉米油、葵花籽油等精制油中含有高比例的欧米伽6多元不饱和脂肪酸。欧米伽6脂肪酸本身是人体需要的营养，但是过犹不及。当我们摄入过量的欧米伽6，而相对缺乏欧米伽3，像鱼油、亚麻籽中的抗发炎脂肪酸时，身体代谢欧米伽6会产生较多促发炎分子，例如促进发炎反应的前列腺素类物质。简而言之，欧米伽6摄取太多会让身体处于易发炎的体质。更糟的是，这些精制植物油在高温烹调时极易氧化，产生大量自由基等有害物质，直接伤害肠道黏膜和身体组织。例如，反复使用的油锅中会产生丙烯醛等刺激物，进入肠道后如同强酸洒在肠壁，令发炎和肠漏雪上加霜。现代饮食中随处可见这类劣质油的踪影，从快餐店的油锅、超市架上的油炸零食，到沙拉酱、瓶装调味汁里，往往也充斥着大豆油、高油酸、菜籽油等。如果不加留意，欧米伽6摄取量常常爆表。有研究指出，现代人的欧米伽6与欧米伽3摄取比例常高达20:1，甚至更极端，而理想比例应接近4:1或更平衡。长期下来，体内合成的发炎物质多到身体难以招架，慢性发炎的风险自然节节升高。3、加工肉品、培根、香肠、热狗、火腿等加工肉类，因风味独特又方便取得，成了许多人早餐或配菜的挚爱。
但你可能没想到，这些美味背后隐藏着发炎陷阱。首先，加工肉品含有极高的盐分，腌制火腿培根时的大量盐和亚硝酸盐防腐剂，不仅可能在高温烹调时形成亚硝胺等致癌物质，还会扰乱肠道细菌的生态高盐环境，会杀死部分有益菌，使得耐盐的有害菌乘势而起，结果肠道菌群失衡，引发发炎反应。此外，加工肉常添加各种食品添加剂，以增加风味和延长保存。这些化学物质进入体内，有的会引发免疫反应，有的则成为坏菌的养分。更不用说，加工肉中的饱和脂肪含量通常也偏高，在高温煎烤时，油脂氧化，进一步产生对身体不利的物质。世界卫生组织的国际癌症研究机构已将加工肉制品列为一类致癌物，经常食用会提高结肠、直肠癌风险。究其原因，持续的肠道慢性发炎被视为加工肉致病的机制之一。换句话说，每天早餐来2片培根，虽满足了口腹之欲，却可能在肠道里埋下发炎和癌变的种子。4. 超加工食品。如果说单一的糖、油、加工肉是发炎元凶，那超加工食品简直就是集各种发炎因素于一身的大杂烩。超加工食品指的是经过高度工业化制造、成分表冗长、添加物众多的食品，例如速食汉堡、薯条、冷冻披萨、方便面、薯片、饼干、蛋糕、甜点、含糖饮料等等。这类食品通常高糖、高盐、高不良脂肪，却低纤维、低维生素。拿一块工厂生产的杯子蛋糕来说，它可能同时含有精制面粉和糖，升高血糖促发炎，氢化植物油、反式脂肪引发发炎，人工香精、色素和防腐剂额外增加免疫负担。再举例，一份看似方便的泡面，汤头和调味粉里的盐和味精含量爆表，油炸面饼中满是氧化后的劣质油脂，加上缺乏蔬菜的纤维与营养，吃进肚里等于给身体送进去了。发炎的原料却没有任何灭火器。超加工食品带来的隐患不止如此，许多人工添加剂本身也可能是发炎推手，比如乳化剂这类添加物常用于冰淇淋、沙拉酱，以改善口感。研究发现，一些乳化剂会破坏肠道黏膜屏障，让肠道菌群失衡，诱发肠道发炎。再者，超加工食品往往美味上瘾，让人不知不觉热量摄取超标，导致肥胖。而脂肪组织过度堆积本身也会分泌发炎因子，使得慢性发炎雪上加霜。难怪有人形容现代人的餐桌正被超加工食品攻陷，它们组成了我们餐盘上的隐形发炎炸弹联盟。以上列举的这些发炎性食物可谓5大天王：精制糖、反式脂肪、高 Omega-6 植物油、加工肉、超加工食品。它们常常联合作乱，共同削弱我们肠道的防御，挑起身体的慢性发炎反应。或许你会问，现代人谁能完全不碰这些东西呢？确实，我们难免会吃到一些精制糖或加工品，但问题在于长期大量的摄取，偶尔解馋吃块蛋糕不足以致命。但如果餐餐都离不开含糖含油的加工食品，那么体内的发炎之火恐怕永远无法熄灭。为了更具体地认识这些食物的威力，我们再来看看一项真实的实验。有位大学生自愿参与了一个肠道健康试验，他决定连续10天只吃速食店的食物，观察对身体的影响。这10天里，他的餐餐都离不开汉堡、炸鸡、薯条、可乐等超加工食品，一根青菜都不碰。结果短短10天后，研究人员检测他的肠道菌群，发现肠道中原本茁壮的有益菌数量锐减，多样性大幅下降。相反，一些对健康不利的细菌比例上升，这意味着他的肠道生态在10天内遭到了严重破坏。更惊人的是，这种改变在短时间内难以完全逆转。虽然停止了素食饮食，但受损的菌群需要相当时间才能恢复元气。这项实验令人大开眼界，短短10天的垃圾食物饮食，就足以让一个年轻人肠道里的微生态森严重失衡。可想而知，如果一个人几年几十年如一日地高糖高脂，爱吃加工食品，那么他的肠道早已千疮百孔，身体也长期浸泡在发炎的内环境中。很多人或许还在纳闷，为什么自己年纪轻轻就常常疲倦，
肠胃不好，肤质变差，三高找上门。其实答案往往就在餐桌上。这个实验给我们敲响警钟，我们每天吃的东西正在决定我们身体的炎症程度和健康走向。听到这里，你可能会有些忧心忡忡，既然发炎性食物如此泛滥，那我们是不是无处可逃？难道现代生活注定让我们每个人都体内着火，提早老化，生病吗？别担心，好消息是我们并非束手无策。正所谓对症下药，既然找出了引发慢性发炎的元凶，我们就可以采取行动来扑灭体内的炎症之火，修复受损的肠道。下面要介绍的几种自然疗法和生活调养策略，就是帮助我们逆转慢性发炎的关键法宝。第一招，调整饮食，远离发炎元凶。这一点听起来简单，却是最根本也最重要的。我们需要尽可能减少上述那些发炎性食物的摄取。具体来说，就是尽量控制精制糖的摄入，少喝含糖饮料和果汁，甜点蛋糕能不吃就不吃。想解馋时，可以用水果取代奶油甜食。避免反式脂肪和劣质油脂。购买包装食品时，留意成分标示，避开含有氢化油、部分氢化油字样的产品。少吃油炸食品和加工零食。烹调时改用橄榄油、苦茶油等较稳定的好油，并且不用油炸，改用清蒸、水煮等方式，减少油的氧化。还有，加工肉类也不是每天都能吃的，香肠、火腿、培根这类食物应该当作偶一为之的点缀，而非餐桌常客。可以用新鲜肉类取代加工肉，例如买一块新鲜鸡胸肉自己烹调，替代培根或香肠来搭配早餐。至于各种超加工食品，更是能避则避少，去速食店，多在家自行烹饪新鲜食材。零食想吃时，选择坚果、水果片等天然食品，而非洋芋片、糖果、巧克力。当我们拿掉了引火的木柴，接下来就该添上灭火的清水。具体来说，就是多摄取抗发炎食物，帮助身体对抗和扑灭炎症。哪些食物属于抗发炎明星呢？首先，各种新鲜的蔬菜水果绝对榜上有名。深绿色的花椰菜、菠菜，鲜艳的红椒、番茄、红萝卜、蓝莓等等，富含维生素 C、类黄酮、多酚等抗氧化物质，可以中和体内引发发炎的自由基。同时，蔬果的纤维也是益菌的最爱，能滋养肠道好菌，帮助修复肠黏膜。再来，坚果和种子，如杏仁、核桃、亚麻籽、南瓜籽，提供优质的不饱和脂肪和矿物质。其中，核桃、亚麻籽富含 Omega-3 脂肪酸，有良好的抗发炎作用。还有富含 Omega-3 的深海鱼，例如鲑鱼、青鱼、飞鱼，其 EPA 和 DHA 可以对抗体内过多的 Omega-6，减少发炎介质的产生。有研究显示，每周吃2到3次富含 Omega-3 的鱼类，有助于降低体内发炎指数。除了上述这些，全谷杂粮也是饮食调整中的重要一环。与精致白米白面包相比，全谷类，例如糙米、燕麦、全麦面包、藜麦等，保留了更多的膳食纤维和营养，可以稳定血糖，提供抑菌发酵的纤维，减缓发炎反应。过去人们可能听过谷物会引发发炎的说法，但最新的观点认为，除非对肤质过敏或有肠漏等特定问题，大多数人适量摄取全谷有益无害，反而能帮肠道菌群把关。当然，每个人体质不同，如果发现某些谷物让自己不适，可以咨询营养师调整。但总的原则是让餐盘恢复五颜六色和自然的样貌。看看你的餐盘，如果3餐主要成分来自原型食物，也就是越接近天然，状态越好，例如肉类、鱼、蛋、蔬菜、水果、坚果、豆类等，发炎物质自然无机可乘。相反，如果餐盘上尽是工厂制造的东西，那发炎风险势必居高不下。第二招，补充益生菌，重建肠道军团。前面说到，肠道里的有益菌就像我们的守护军队，在抵抗坏菌和减少发炎中扮演要诀。如果长期不良饮食导致这支军队伤亡惨重，我们就需要引入援军，益生菌补充就是一个方法。我们可以透过益生菌补充剂或是富含益生菌的食物来为肠道补充新鲜战力。例如，市面上有各种益生菌胶囊、粉末，可以选择含多种菌株，
菌数高的产品，帮助恢复菌相多样性。许多研究证实，某些益生菌菌株，如乳酸菌、双歧杆菌等，具有抗发炎作用。它们在肠道中能抑制有害菌繁殖，并释放有益的代谢物质，如短链脂肪酸，来修复肠道黏膜，降低发炎反应。不过需要注意，益生菌补充剂品质良莠不齐，挑选时要选择信誉良好品牌，同时遵照建议剂量服用。另外，一些富含益生菌的天然食物也是非常好的选择，例如优格含有乳酸杆菌，传统日式味噌汤含有发酵的大豆异菌、某些起司等。把这些食物纳入日常饮食，相当于源源不绝地给肠道补充新兵，提高整体战斗力。第三招，善用发酵食物，种下好菌种子。除了直接补充益生菌，还有一种方法是吃发酵食品，利用食物中天然培养的菌种来强化肠道健康。世界各地的传统饮食文化中，其实早已蕴含了这种智慧。发酵食品不仅风味独特，还对身体有益。举些常见例子，韩国泡菜、德国酸菜是将蔬菜透过乳酸发酵，富含乳酸菌。日本的纳豆味噌是黄豆发酵制成，含有酵素和抑菌。我们常喝的优酪乳则是牛奶经益生菌发酵的产物，还有苹果醋、康普茶这类饮品也是发酵之功。这些传统发酵食物带来两大好处，一是直接提供了活的益生菌菌种，二是发酵过程产生大量对肠道有益的有机酸和酵素。例如，发酵蔬菜里的乳酸菌进入肠道后，能制造乳酸，调节肠道酸碱环境，以抑制坏菌。发酵过程产生的某些短链脂肪酸更是肠道细胞的重要营养，可以修复肠壁，减少肠漏。而且发酵让食物更容易消化吸收，营养素更容易被利用，减轻了消化负担。对一个受损的肠道来说，无疑是雪中送炭。建议大家平时饮食中可以有意识地加入一些发酵食品，例如吃沙拉时加2勺发酵酸菜，三明治里加点泡菜，或每天来杯无糖优酪乳当点心。当然，发酵食品通常咸味较重，像泡菜、酸菜含盐，一次不用吃太多，但少量持续的摄取将对肠道环境有长远注意。第四招，帮助身体排毒，减轻炎症负担。我们的身体其实有一套自己的排毒系统，包括肝脏、肾脏、淋巴、皮肤等在内，每天都在帮助清除体内代谢废物和外来毒素。然而，在面对发炎性食物造成的大量废物和毒素时，排毒系统可能不堪重负，这些未及时清理的垃圾会刺激发炎持续存在。因此，我们应该主动帮助身体排毒，以减轻慢性发炎的负担。首先，多喝水是最简单有效的排毒方法。水分充足能帮助肾脏过滤血液，将代谢废物以尿液排出，还能保持肠道湿润，促进排便，避免有害物质滞留肠中产生发炎。建议每天至少喝8大杯水，依个人体重活动量调整。尤其清晨起床先喝一杯温开水，有助唤醒肠胃蠕动。其次，摄取高纤维食物有助体内抓毒。膳食纤维就像刷子和海绵，在肠道中能吸附一些有害物质和代谢产物，帮助它们随粪便排出体外。同时，高纤维饮食促进规律排便，减少毒素在体内累积时间。再次，适度断食或间歇性进食也是个有趣的方法。近年流行的间歇性断食被发现有助于降低发炎指标。原理在于，断食期间给予肠道和肝脏休息时间，身体会启动自我清理机制，被称为自噬作用，清除受损细胞和蛋白质，同时降低了因消化食物产生的自由基，可谓一举两得。但断食需量力而为，初学者可从延迟早餐或提前晚餐开始，循序渐进，不可过度勉强。除了上述方法，巧用天然食材与草药来助肝肾排毒也是不错的策略。某些天然食物被称为肝脏的好朋友，例如姜黄、绿茶、大蒜等。姜黄中的姜黄素具有强力的抗氧化与抗发炎作用，被研究证实可以促进肝脏酵素解毒，是传统印度医学里保肝护胃的圣品。绿茶富含儿茶素，多酚可以支持肝脏代谢，还能降低体内发炎标记。大蒜则含有硫化物，能增强肝酵素活性，帮助排出体内毒素。日常饮食中不妨多加入这些食材，
比如煮菜时放点大蒜和姜黄，午后泡杯淡绿茶，都可以润物细无声地帮助身体排毒。当然，说到排毒，出一身汗也是极好的，适度运动或泡温泉桑拿都能让毛孔打开，随汗液排出一些废质，同时运动本身还能降低发炎因子，所以如果条件允许，搭配每周几次中等强度运动，将有助于全方位地减少慢性发炎。第5招，善用天然草药舒缓发炎。大自然其实提供了丰富的草药与香料，具有抗发炎、抗菌以及调理肠胃的作用。我们的祖先早在千百年前就使用各种药草来对抗身体的不适，现代科学也逐步证实了许多草药的抗发炎功效。以下介绍几种常见且平易近人的选择。薄荷，清新的薄荷不仅是茶饮和料理中的芳香料，更是一味传统草药。薄荷中的薄荷醇能放松肠胃平滑肌，减少痉挛和腹胀的感觉，同时薄荷具有温和的抗炎、抗菌作用，可以舒缓肠胃炎症。饭后来一杯温热的薄荷茶，有助于消化，预防胃肠不适。洋甘菊，洋甘菊茶以助眠舒压闻名，其实它对肠胃也很友好。洋甘菊含有一种称为芹菜素的黄酮类物质，能帮助减轻发炎反应，镇定肠道神经。此外，洋甘菊对痉挛性腹痛、肠燥症等都有所注意。睡前泡杯洋甘菊茶，可以同时安抚紧张的神经和发炎的肠道，一举两得。姜，生姜是中医里暖胃散寒的重要药材，也是在厨房中常见的调味料。姜含有姜辣素等活性成分，具有很强的抗氧化和抗发炎效果。它能抑制体内一些制炎酵素的作用，降低发炎介质的产生。很多人知道姜汤能治感冒驱寒，但其实姜对肠胃炎症也有效，例如缓解恶心，改善消化不良。此外，姜还能促进血液循环，帮助将发炎产物带离局部组织。日常可以在煮汤、炒菜时加几片生姜，或用姜粉泡茶，长期下来对体质转变颇有益处。大蒜，前面提过大蒜帮助肝脏排毒，其实它本身也是天然的抗生素和抗发炎药。大蒜中的大蒜素对多种细菌有抑制作用，可以平衡肠道菌群。它还能降低一些发炎讯号分子的活性，使免疫系统不至于过度暴冲。有人每天生吃2瓣大蒜作为养生之道，不过大蒜性辛温刺激，生吃可能辣胃，建议还是夹在食物中或切碎后静置10分钟再拌入菜肴，既保留营养又减少刺激。定期摄取适量的大蒜，对预防感染、降低慢性发炎都有帮助。除了上述草药，像肉桂、百里香、迷迭香、胡椒薄荷油等也都有抗发炎潜力，可依个人口味与需要选择。重要的是，这些天然草药通常副作用较少，透过日积月累的食用润养，能在不知不觉中改善我们的内在环境。当然，若有严重的发炎相关疾病，草药只是辅助，正规治疗仍很必要。但作为日常保健，这些来自天然的馈赠值得我们善加利用。在调整饮食与生活方式的同时，有一点也要提醒自己，保持健康的生活习惯与心态。压力过大、睡眠不足、缺乏运动等，都可能加剧身体的发炎反应。例如，压力荷尔蒙皮质醇长期升高，会干扰免疫系统并促进发炎；睡眠不佳则让身体修复机制受影响，发炎物质更难清除。而运动不足导致的肥胖本身就会让脂肪组织分泌更多发炎因子，所以要对抗慢性发炎，身心平衡也很关键。每天给自己一点放松的时间，培养管理压力的爱好，如瑜伽、冥想、散步，确保每晚有足够且高品质的睡眠，再配合每周几次有氧运动或肌力训练，这些都能提升身体的抗炎能力。当饮食调养加上生活作息的配合，才能全方位打造一个让慢性发炎无处容身的体内环境。总而言之，我们的身体是一个精密而互相联系的有机整体。过去，我们也许忽视了饮食中这些潜藏的发炎元凶，让它们日复一日地破坏健康。但现在，我们已经找出了它们的真面目，从全球头号的精制糖，到其他如反式脂肪、劣质植物油、加工肉和超加工食品，无一不是慢性发炎的推手。同时，我们也掌握了对抗它们的武器，改变饮食习惯，亲近天然食物，善用益生菌和发酵食品重建肠道生态，
帮助身体排毒，减轻负担，以及利用天然草药食品来舒缓和修复。或许改变不是一蹴可及的，但是每一次聪明的选择都在为你的身体降火疗伤。请记住，健康掌握在自己手中。下一次当你面对诱人的高糖点心或油腻速食时，不妨想一想你的肠道伙伴们正期待你做出明智的决定。与其让那些发炎食物肆虐体内，不如选择保护自己、滋养自己的食材。透过一餐一饭的累积，我们有能力扑灭体内的慢性炎火，重建肠道的繁荣生机，迎向更有活力的未来。最后，用一句话作结：留意那些潜伏的发炎元凶，善待你的身体与肠道，给自己一个更健康的未来。